消防公车服务山区偏乡，算是台南上体贴的交通政策，嘛备受好评。所以议员周立珍伫总日巡嘛为南区喜树顶旧部落的长辈真有需求来请命，不过因为提出以后，却一直得不到市府回应，所以伫总日巡难得受气甲交通局探讨，希望唔通成为风中的承诺。例如市长嘛答应年底进前会规划好势。计程车的部分，那市长当时也说可以，这个部分我们会来研议啊。那研议已经经过半年的时间了，研议的方案现在有结果了吗？今天已经11月4号了，10月24号到11月4号，经过了20天，处长连个消息都没有给我。我们年底以前来规划，然后明年开始实施。好，有一个期程给你。OK， 局长，你有听到市长的回应的？明年看什么？哎，当然中间有两个变数，第一个中央要核准补助，好，第二个就是我们规划来得及，所以明年可能是明年初或者明年中，好不好？了解在地这个我们长辈的需求，来规划合适的服务。我想小黄公车在我们其他区的服务都非常成功，没有说这里不可以。我的意思是说，我们需要来探求服务，来研拟一个最适合在地需要的公共运输服务的形式。我想这个我们再来处理。除了消防公车的需求，社会局因应长期照顾的接送服务，嘛推出爱心客停车，预计年底进前要甲客停车业者正式签约合作。律师议员周立珍嘛希望市府落实该政策。互65岁以上有需要的长辈，依照无同的经济状况来支付费用，都有机会运用这项福利。台南新闻管制林英光采访报道。